你情人节收了几束花？一束。那一束有多少朵啊？不是，就是当时是在外边，然后它就那一小朵。哦，一朵是吧？嗯，不是那个大的，就是那一小的一个大花。有几个男生送过你的玫瑰啊？两个。哪两个？就他还有。还有一个呢。那这两个男人对于你来说身份是不一样的。收那个男生的那朵玫瑰的时候，什么心情？分享一下。就是感觉，我当时就是以什么心情嘛？嗯，是开心还是不开心？开心的。开心的啊。所以其实啊，一个人如果要做到自己的本分，不是不可以做到的，对吧？你要拒绝一个人的话，不是不可以做到的，对吧？你只要说一句话，此时此刻在这样的一个情人节，能送花给我的那个人的资格只有他，那个男人不就知难而退了吗？但是你没有说，你也说了，其实你是有点开心的，对吧？这我可以理解，女人嘛，有点小虚荣，有另外一个男人死活要送一枝花给你，在这种虚荣的屈指之下，你也就收下来了。但是以后别收，以后即便是你单身，如果你不喜欢的男人，你也别收，否则的话，你只会让别人多想，你说呢？所以说，自己做得到本分的话，就不会有人骚扰你；自己如果值得让别人相信的话，别人就不会质疑你，好吗？说说男生的问题。其实我能够理解这位女生的愤怒，你自己要求别人那样做，自己又做不到。其实有的时候你在要求他不要跟异性接触的时候，其实那是在扇你自己的耳光。如果你和别的异性在一起接触的时候，你心里是坦荡的，没有别的想法，那你就不会质疑他跟别的男生在一起会有发生点什么，对不对？所以你扪心自问，你跟那些女生吃饭、看电影或者干别的时候，你心里有没有别的想法？如果你一点那个想法都没有，你肯定会相信她也不会这样。所以一个人的自由不是你想干什么就可以干什么，是你不想干什么就可以不干什么。在爱情生活当中，你选择了一朵花，你就要拒绝别的花。如果你选择了相信一个人，你要选择继续相信下去，即便对方做了一些稍稍有点偏离轨道的事情，也会因为你的信任而走回正常的轨道上来。但如果你一再的相信他，他却始终不回头，那你就选择放弃，而没有必要强求，对吗？所以说男生不要虚伪，女生要守好自己的本分。如果你们觉得双方都做不到这一点，该分就分，如果要在一起，那就做好这两点，好吗？就这样。